现在是小人小学下午艺术课动物园之王的时间。今天是小白兔老师带着大家一起当动物园之王哦。你们知道做一个动物园的园长，可能还需要会什么东西？好，来跟你的爸爸妈妈，或是如果小朋友年纪很小，爸爸妈妈可以跟他们玩一下。你要告诉你爸爸妈妈，你觉得你是一个园长，你可能要会什么？你觉得你是一个园长，你要会什么？啊？管理动物园。好，我们来问一下妹妹。妹妹，你觉得你当一个动物园园长，你要会什么？啊？打蚊子哦。你要不要会照顾动物？要帮它洗澡，对不对？好，照顾它的健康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去问下一个小朋友。好，我来问问一些小朋友，你要告诉我们吗？要会什么？要会动物是不是？哦，要会动物吃东西。好，给他掌声鼓励一些。还有没有人要告诉我，动物园的园长他会什么？姐姐告诉我。要管理动物，不能让动物被危险，也不能让动物生病，对不对？要照顾动物。还有呢？要会清理便便，没有错，不然还要臭哦。那你要照顾它，要保护它，对不对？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已经结束了，是不是？好。还有一个是不是？最后一个，大声跟大家说，要会报小迪，我们要哪里啊？要喂他们吃东西，很好。好，刚刚小朋友都有讲到哦，要会保护他们，要会喂他们吃东西。可是还有一个问题，请问，你知道大象吃什么吗？是吗？大象吃什么？老师，大象吃什么？对，所以你要会知道动物要吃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知道怎么样子的来认识它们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也知道要怎么样子的来去分类，对不对？今天我要来玩一个游戏，我要请我的好朋友一起来。我告诉你哦，其实很多的动物都喜欢吃水果。我这里有好多的水果，等一下呢，我会把所有的水果。没关系。到3，你们要一起说哇！我们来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哦。1、2、3，哇！水果好出来之后，好，1、2、3，木头人。水
合作，才能够好好的把水果分类。准备好了吗？要把同样的颜色放在一起，你也要会跟别人一起合作哦。哎，我还没有说开始哎。好，回来。好，好，小白兔老师还没有说开始哦，请你的手把你的水果先暂时放在地板上，Coco 老师在看你哟。我的手会随时预备。好，我要看你的手没有任何的水果，双手粘在你爸爸妈妈的大腿上。哦，那等一下爸爸妈妈要做什么事情呢？请爸爸妈妈帮助所有的小朋友跟其他的小朋友一起合作，还有保护所有小朋友的安全。听到音乐，我们就开始分类水果，开始。一样的颜色要怎么放呢？一样的颜色放一起，所以可以拿来前面集合，红色放一堆，绿色放一堆，蓝色放一堆，放在Coco老师还有小白兔老师的前面。这里有一坨水果出现了，是同样的颜色。赶快哦！一样的颜色放一起。白色放那边，黄色放那边。黄色、白色那边，蓝色在那边。完成了吗？哦，回到一个大圆圈。画成新小朋友，请来老师的旁边，牵牵我的小手。不是你不是画成新，你是石小扑。好，来，换新小朋友，请来我的旁边。所有的爸爸妈妈找到自己的小朋友在哪里？直播先告一段落哦。带回家。拜拜。